这都23年了，混动车到底能不能买？看完这个跑了41万公里的比亚迪，你或许就有答案了。这玩意儿都不用了。好了，变速箱里面好像干起来了，这家伙。通过这个痕迹学分析啊，它这个之前应该是修过的，螺丝有拧动的痕迹啊。给你们看看这个跑了40万公里的离合器啊，螺丝的情况，这玩意儿都磨出沟来了，还是垫片都给挤坏了。然后这个轴承不太好了，有点响。但是主要响应该不是这小子，坏的严不严重啊？从这油里面基本上就可以判断出来，这油里面啊，全都是这种亮晶晶的铁渣子，应该是啥玩意儿干碎了。哎，看，这才是铁粉，啥玩意儿碎了看不出来。接着拆吧。这是负责电动传递的这几个齿，这是电机齿。这个是传递齿，这个叫电机传动齿。它坏了之后就没有电动，然后还响。但是这把它有电动，不是它的病。对呀，就加油门啊！用纯油的时候加油门响，用电还不响。哎，用电不响。用电不响是因为它用电传递的那个齿，响的那个齿它没工作，因为它是2个模式嘛。对，那是用电不响。用电的时候那个齿它不动，所以它不响。拆到这儿啊，懂的人应该一眼就能看出来了。把这个电机嘎掉，下面啊就是一个大众的干式双离合，加了个电机就变成了比亚迪的变速箱。看这小子身上炸毛了，这个很具有考古价值啊，都掉渣了，看着没有？就看这个渣从哪儿掉下来的，就找着病了。这齿没打碎啊？你别着忙，这还没拆完呢吗？哎，是吧？这小坏了，这轴承上面全是麻点儿。那你刚刚那个小铁块呢？看到吗？这个同步器打掉了，这个位置，它就不平。这里就是打碎的，这块儿都有不同程度的损伤。这里也是掉个小叉，看到吗？这块儿，这就更严重了。再开2天啊，这就彻底撸完了。这话这么响啊？它是这个轴承坏了，看到吗？都耍圈子了吗？再严重啊，这轴承就该扫堂子了，就该跑出来了。跑出来之后，这齿啊就在里面来回的摆，就跟转呼啦圈似的。然后跟它相邻的齿就该遭殃了，一系列的啊，这变速箱就保不住了。